深沉。你醒了。是急性阑尾炎，我怕那边的医生看不好，所以带你回了上海。难怪，那么痛。为了急性阑尾炎回上海，太小题大做了吧。 这个病说大也不大，说小也不小。既然已经回来了，我们就不说这个了。我们就好好养病。嗯。不可？我刚刚给你倒了碗水。嗯。我想坐起来。 你离我近点，大声说话累。我做了一个梦，梦到我上辈子死后没喝孟婆汤。那老婆婆放过你了？嗯，可能因为我没做过坏事。 那就是因为我做了太多的坏事，所以老婆婆逼我喝了孟婆汤。嗯，你特别好。我特别好。嗯。你知道我以前什么样？对啊，我上辈子认识你。你怎么不反驳我呀？ 我不想反驳，这种假设也没什么不好。等我年纪大了，我也学牛顿那样，转投神学。因为我啊。因为你。那我罪过可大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饿了？嗯。我去给你做点吃的。嗯。等等我啊。 余生续写的诗，每一笔都是你的名字。再重来一次，也会记得爱你这件事。如果说几百个世纪出现了。 那双熟悉的眼，已是曾泪流的从前，也不会改变。某些注定相见，一生序写的事。 写了我们的开始，爱怎会甘愿停息？也许尽头某一个也许还会有最温柔的双眸，一直在等候，收藏了太久的温柔。一生是写的事，每一笔都是你。 次，再重来一次，也会记